今天学这种超有电影胶片感的 vlog 短片，看着简单，其实一点都不难。耐心看完，你也能剪出这种超有感情的 vlog 短片。依旧是剪映专业版，先导入背景音乐，首先对音乐进行变速，整体调整成 0.9 倍，时间线到 7.28 秒处分割背景音乐。仔细听，这里是有个人声刚结束，时间线到 14.07 秒，再次分割背景音乐。这里有一个人声开始，删除中间重复的旋律部分，将后半段的音乐移动到前面，这也是正片开始的位置。时间线回到开始位置，向后挪10帧，全选2个音乐片段对齐时间线，给2段音乐都添加自动采节拍2。接着添加链条音效，将链条音效的第1个波峰处对齐音乐开始的位置。第5个节拍点处添加相机对焦音效，第7个节拍点处添加复古相机按键声，6.29 秒添加老式相机音效，7.1 秒添加扳手音效，这样音乐和音效部分就完成了。时间线回到开始位置，添加带有放映机拉杆声的胶片转场，长度为10帧，然后添加第1个素材，时间线到2秒位置，键盘 W 键裁去后面部分。本期的主题就是电影胶片感 vlog， 所以我们添加一个黑场素材，对齐第1个素材开始，添加矩形蒙版，宽1544，高968，羽化8，圆角11，然后点击反转，胶片感就有了。时长拉到1分钟左右，接着添加第2个素材，长度对齐第7个节拍点，然后复制一份，时间线到复制层的开始，键盘方向键向右挪11帧，快捷键 W 删除右边部分，放到第1段素材的上面，结尾和第1段素材结尾对齐。对复制的素材点击抠像，智能抠像，把主体抠出来，调整 RGB 曲线，调整亮度通道，将左边的最低点拖拽到最上面，将右边的最高点拖拽到最下面，就做出了负片的效果。时间线到负片的开始，向后挪3帧，打上位置大小关键帧，把负片移出到屏幕下边，向后移动6帧，把负片移到原来的位置，再给负片加一个左右摇晃的特效，这样负片卡点就做好了。导入第3段素材，长度占3个节拍点，添加入场动画，向右下甩入，时长 0.3 秒，再添加一个黑场素材，放到第1个黑场上面，长度和第3段素材一致，给黑场添加线性蒙版，旋转负30度，将蒙版拉到右下角，打上蒙版参数关键帧，向后3帧，将线性蒙版向左上角拉出，这样就有了胶片开场的效果。接着再导入5段素材，长度分别占3个节拍点。看一下素材，这里我们是用4组连续动作幅度比较大的素材，搭配1组动作幅度小的素材，做一个多帧的快切。接着再导入一个素材，视频长度与第1段音乐结尾对齐，并和前一段素材中间加一个胶片叠加转场效果。接下来开始做文字部分，对齐第1段视频开始，添加3段文字做介绍，2段小字添加入场动画弹入，时长 0.4 秒，出场动画渐引，时长 0.3 秒，主题字幕添加入场动画随机打字机，时长 1.1 秒，出场动画渐引，时长 0.3 秒。3段文字结尾都和第1段素材对齐，鼠标到对齐扳手音效第1个波峰处，再添加4个文本，依次对齐扳手音效的4个波峰位置，长度和最后一段视频的结尾对齐，开场部分就做好了。先检查一下，没有问题。开始做正片部分，导入1段素材，长度占8个节拍点。这里我们听一下音乐，这里有一个重音，再听一遍。我们把素材长度拖到这个重音的位置，接着再连续添加2段素材，第1个素材到第2个节拍点，第2个素材长度占3个节拍点，再导入1段素材，长度大概占9个节拍点。认真听，会听到和前面一样的一个重音。在这里把素材的结尾对齐这个重音，和前面一样，再连续导入2个素材，第1个素材到第2个节拍点，第2个素材长度占3个节拍。接着把剩余素材全部导入，可以仍然按照1长2短这个规律添加素材，也可以按照1句歌词1个素材，或者固定占几个节拍都可以，具体根据你的素材长短来决定。素材全部导入了，但是音乐还没有结束，这里我们仍然做一个延长音，看过上一个视频的应该都知道怎么做。现在波形最低处给音乐进行分割，对齐视频结尾，
按键盘 W 键删除后面部分，然后将声音调到最低，再向前大概2个节拍点的位置再次分割，将分割后的2段素材新建复合片段，然后声音效果模拟，找到麦霸，空间大小调整到70左右，强弱调整到60左右，再删除多余的胶片感黑场，最后给转场的位置添加胶片叠加效果，混合模式记得改成绿色，时间线到开始位置向后5帧，加上特效闪白，长度10帧左右，这样整个视频就做好了。我们一起看成片。12 de la noche en La Habana, Cuba. 11 de la noche en San Salvador, El Salvador.